好，最近网传还是网传，还没有证实啊，但是有很多身边的人也聊过啊，就是中金这个金融公司啊，在国内可以说是最接近华尔街的这样的一个公司了哈，但以前还是特别的风光啊，但是由于最近几年啊，整个经济下行啊，金融这样的一个秩序泡沫，也越来越凸显哈，所以说中金也是越来越走入平常百姓家。那么这个30岁的中金的女孩啊，跳楼，离开人世，但是网络上有很多关于他生活的一些写照啊，我给大家念那么一段啊，这是他自己的公众号啊的文章，他的一个自述啊，他说我是一名就读浙大竺可桢荣誉学院和经济学院的大四学生啊，这还是他大四的时候的一个自我介绍，主修金融，辅修英语口译，大学期间搞过社团，参加过各种创业比赛。创意大赛和商赛，在四大和证券实习过，去美帝的 UCLA 交流过，考过托福，刷过 GRE，拿过一奖啊，这应该讲的是国奖哈，院长奖学金，还幸运的在今年9月保研到本校啊，这浙大的。好，然后他有一次在航海学习啊，一边准备答辩啊，一边期待航海学习，然后他有这样的一个描述，他说我一边看着保研答辩 PPT。一边脑子里却做起了我要去航海学习的美梦啊！还好，最后的结果是我通过了保研面试，并且在5天时间内，赶在截止日期前提交了 SAS 的申请材料啊！你看这个材料啊，要求很多哈，6篇 essay，2篇 PS 就是 personal statement 啊，自我陈述，2篇简历，2篇 cover letter 啊，这个求职的这个 cover letter，然后顺利的被 semester at sea 2016春季航线录取了啊！然后他在这个航线上。好，我们来看一看哈，啊，这他那篇文章，好，给大家近一点。闲言碎语，我要去环游世界了。这是2015年11月29号，他这个航海写的这个日志啊，这他的照片。好，他参加慈善项目，给加拿大的孩子分发捐赠的物品啊，可以说是一个还是看过世界的人，对吧？啊，去过各个地方，做过一些啊，不一定是金融的事情。好，这是在航海上的日志，他在航海学习的船上，边吹着海上的台风，边听着地理老师讲解大气压强。啊，这是他在湄公河三角洲的骑行。他积极参加船上的勤工俭学活动，为了申请成功，写了14篇材料，啊，刚刚练过了，啊，海上学府，去游轮上当打工妹，哈。我也认识一些人，他们梦想在邮轮上啊，能够工作1年啊，因为可以环游世界啊。他说还好，最后我申请顺利啊，拿到了 work study 奖学金，在船上的图书馆当图书管理员，每天工作2个小时，勤工俭学啊。那说明他啊，也不是难学出身，对吧？啊，也是一路卷过来的，啊，也是一个高级打工人啊。他和船上的社团成员合照，和不同国家的人交流，照片中他很开朗啊。好，但是网传有很多哈，但是他的公司呢又要辟谣啊，这个中金说啊，这个跳楼是谣言，发布了这样的一个回应啊，中金说对于网传我司员工跳楼系谣言，情况不属实，希望大家尊重逝者隐私，不信谣不传谣啊，这个不信谣不传谣这个词，我觉得都啊怎么那么的技术化，对吧？说实话呀，中金最近几年啊没落了。啊，对于一个年轻人来说，啊，这个中金和很多其他的大券商没有什么区别，啊，最多就是薪水高一点，但是薪水也降了很多。但如果你早几年看这个中金，啊，这家公司其实是非常传奇的，啊，有很多牛人，一般人是进不去的，啊，简单的说就是平台很高，出身好，啊，难学出身，很多都是家里面有这个关系的。一般来说搞金融的，哈，我印象中，就金融这个圈子。啊，当你去一些重要的金融学院很重要，但是如果你是有很好的出身啊，这个金融机构，他巴不得你去他那儿实习，对吧？啊，很多一些国内某些家庭的人哈，子女就在一些大的金融公司哈，其实更多的就是把这个关系打通，对吧？那么中金起源于中方与摩根斯坦利的合作啊，最后双方分手了啊，但是中金在投行领域也是一度傲视群雄。啊，是中国最接近华尔街的投行机构，但是时代变了，中金也变了。
也可以说中金体现出了这个中国的这个金融业没落的一个写照，就金融业的日子越来越不好过，从业人员走出了昔日精英的光环。那么行情低迷，降薪和退还奖金，这也成了这个行业心照不宣的新闻。所以说金融员工的日子不好过，甚至连张雪峰，都可以带头 diss 这个金融专业。但是呢，我们就不去过度的猜测，这个中金的这个事件，我们回归一些大的话题，我看有很多一些博主，谈所谓的历史垃圾时间，说要让大家在历史垃圾时间里面，经济下行周期里面捂好钱袋子，不要想着去投资，其实这个词来自于这个米塞斯，大家知道是奥地利经济学派的一个创始人之一了，他说这个什么叫历史的垃圾时间呢，就是说很多时候经济，它不是线性增长的，因为改革开放，这40年很多人他不了解真正的历史，没有读过其他国家的历史，不了解大历史，没有读过枪炮兵军钢铁，没有读过国家为什么会失败，没有读过就是我们历史社会学中的一些著作，也没有读过资本主义的历史，前不久我专门讲过一本书，叫做美国的资本主义这本书，它有不同的周期，这个信贷有扩张的时候，也有收缩的时候，美国历史上，就有很多这样的一些周期，美联储加息减息，这也是周期，对吧，战争，也会以一种外部性的方式影响这个历史的周期，但是这个历史的垃圾时间，它可以短可以长，可以很典型也可以很普通，有的可能是社会周期性的盛衰，有的可能是历史的一些重要的节点，举一个例子，就中国历史而言，其实朱元璋开启的这个大明王朝就是一个典型的历史垃圾事件，为什么，大家如果看过那个电视剧，了解一下大明开国的历史，就知道这个朱元璋他是以严刑峻法开启了他的帝国梦想，他想让自己的朱姓能够万世传承，但客观上，只是延长了这一段垃圾时间的长度和黑暗的深度，为什么呢，因为明太祖，他一开始的立国之本，就是将权力私有化，顶层设计的一个重要的点就是废除相权，废除宰相，对吧，对待底层呢也是各种严刑峻法，然后各种海禁，对吧，将农民圈在地里面，这个比圈地运动，其实还扼杀，这个圈地运动其实是资本主义的一个发展的过程，它有它的残酷性，但是朱元璋当时，把大家扼杀在自己的土地上，基本上就没有什么社会活力了，所以很多人认为276年的大明王朝，其实是中国历史上的至暗时刻，所以这个垃圾时间其实说得很严重，但我想其实不用垃圾时间这么严重的概念，其实对于大多数人，甚至连很多学金融的人，他都不知道有所谓的就非常普通的典型的，信贷的收缩和扩张，这两种不同的时段，我曾经有一个学金融的朋友，就关系还不错，我们还一起去过这个加勒比海，这个坐游轮，但他金融，他是罗切斯特大学，学金融的，天天就嘴上说巴菲特，价值投资，然后搞得自己好像，很知道怎么去这个，在金融市场里面翻云覆雨，然后前几年他在做 IPO，他就说，哎，我们准备投一个项目，是跟这个医疗相关的，说得很神秘，然后就说，哎，邀请我就是参与这个股份，其实当时我对这些不是特别感冒，我也知道 IPO，很多一些信息如果你不了解的话，就跟投这个互联网金融一样，或者是，国内的 P2P 一样，对吧，所以当时我就表示不太感兴趣，他开始是以这个投资作为一个邀请的，其实这个朋友他跟这个中金的女孩很类似，其实家里面条件都很一般，但是通过自己的卷，或者是通过一种某种自信吧，有时候是一种盲目的自信，觉得这个机会多多，国内各种发展，对吧，我记得当时他还搞一些创业项目，包括这个当地人这个项目，就相当于类似 Airbnb，或者是某一些人想到当地，找当地人家去吃饭做客，了解当地的一些文化等等，都是在这些历史的风口，都已经成熟的时候，才有了这些 idea， 但他搞金融的时候，同时也体现出了这样的一种盲目的自信和乐观，因为我表示出我对这个不是特别感兴趣，之后他就直接摊牌了，他说，我现在想投这个东西但缺钱，你看很多搞金融的，他直接是拉着身边的朋友说我们要投这个投那个，表现出一种极度的自信，这是一个绝佳的机会，这个投资的项目很有前景，
很有吸引力，他一开始会以这种方式邀你入伙。好，那如果你不感兴趣哈，直接就摊牌了哈，我缺钱哈，能不能资助一下？哈，当时呢，我就想，哎，资助可以啊，毕竟是这个很长一段时间的朋友，但是呢，也不能给太多啊，因为我知道这个借钱这个事儿后面啊，如果他还不了怎么办，对吧？啊，推迟怎么办？所以说我当时又借他20万啊，他说5个月还是多久还半年还我啊，结果这个就拖了1年多啊，所以。严重影响了我对他的这个印象啊，因为我觉得学金融的对于这个债务问题应该是看得很清楚的，对吧？及时还债，对吧？但是呢，后来就一直说自己没有钱，怎么样啊？但最后还是还了，但这个过程很漫长啊，也很让人头疼啊。我想说什么，就是说很多玩金融的，他对于历史是没有概念的，他没有学过历史啊，他只是学了一些金融的一些理论知识，然后加上一种对他所处的这个时代。或者对自己说，从事的这个金融行业，有一种盲目的自信，啊，这种自信，他会散播出去，他要拉更多人入伙，对吧？所以你看得出来，有些时候，不光是这么严重的历史垃圾事件这个概念啊，就连一般的这个金融，它是有周期的，对吧？信贷是有扩张和收缩周期的，啊，美联储是有减息和降息的，对吧？全球的市场，它是有自己的一个。盛衰更迭的，对吧？它不是一个线性的过程啊，历史有垃圾事件，历史也有收缩事件，对吧？好，这是我想说的。我们再聊一下国内的这个经济的状况啊，但这个不能讲太深啊。这个金融女哈，可以看得出来，她也有很多盲目自信啊，她觉得这个上海的房价还可以涨，对吧？啊，但是你去看一下上海的这个房价，在全世界算是非常高了啊。我们就拿芝加哥作为一个参考系啊，就在芝加哥的话。像这个金融女，她贷款买的这个100平米的房子，1500万吧，那么换算成美金就是200万美金啊，200万美金在芝加哥能买什么房子？啊，大家如果用一些软件去看的话啊，在芝加哥200万美金能买一个超大型的别墅啊，大概可能至少有个4、5千这个平方尺啊，可能算下来有个400平吧，啊，而且是独栋的啊，在芝加哥。你要是买一个200万美金的这种独栋别墅的话，啊，一般是什么人呢？可能这个年薪至少是，我觉得还至少是50万美金啊。那么50万美金可能还是税后的就税前50万美金你可能只能拿到30万美金，30万美金的话可能也支付不了这样的，这样的一个独栋的别墅，所以说这个女孩30岁，当然很年轻，但她做这样的一个决定。我觉得是有很多盲点的，他是学金融的，但是他不知道，金融其实就是一种秩序的泡沫，对吧？你在这个秩序还不错的时候，经济上行的时候，这个金融的泡沫这个杠杆就可能已经有好几倍了，对吧？甚至10多倍，但是砸下来的时候，爆破的时候，是所有人都无法承受的所以我觉得如果在国内，你的收入一年，假如有。就是你这个家庭吧，假如跟这个中金女孩一样是一百万就是年收入100万，我觉得你最多就买一个500万的房子对吧？像芝加哥的话，我看了一下就如果你从收入来看就是很多人买房子，大概它的这个跟收入的比例就是房价和收入的比例，大概是可能就3、4年就可以买到，但是美国人他们消费都很超前，对吧？所以也省不下多少钱啊？一般来说，30年的贷款如果是美联储这个升息之前吧，我记得2020年的时候，2021年的时候这个当时我记得这个贷款的利息是2%几30年其实活得还是挺轻松的但是我觉得就是对于这个案例来说，我觉得非常惊讶就一个人他要努力工作10年甚至15年，或者这个家庭。的15年的收入，才能够供养一个100平米的在上海的房子，我觉得非常难以理解就是我其实在国内生活过很长一段时间，对买房也有很深的概念但是我觉得，像这样一个背景小镇做题出来的，对吧？虽然说进了中金这个公司，但是就跟自己的这个。收入完全不符合的这样的一种房价，而且这个房子100平米，
我觉得就是很一般，对吧？你在芝加哥100平米的房子，大概可能就是1000平方尺吧，很多地方可能就地段不是特别好的我估计可能就10万美金就可以买下来，对吧？如果是很好的地段，在 downtown apartment 这种有2个卧室的，我估计可能就30万美金就你会发现这个秩序的泡沫它有的时候。很多人看不懂的哈，就即便你学金融的你也看不懂，所以我觉得这个就说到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不学历史的后果啊，就没有对这个下行周期的这种预判啊，盲目的自信，然后看的都是新闻，看的都是这个宣传口径的东西，你对这个金融风险啊，对历史的这个拐点啊，对信贷的收缩期啊，或者是严重一点历史的垃圾时间没有概念啊，我觉得这个很多。就可以说是一种认知的一个盲点啊，但它很多时候会让一个家庭陷入困顿啊，所以怎么说呢？我可能对现在国内的这个方式不是特别的了解但是我觉得有些城市的房价还比较 OK 像比如说长沙我知道房价就1万出头就在城市里面也是这样的一个价格，我觉得这个还可以接受可能跟芝加哥的这个房价给一般人的感受。类似就相当于一个芝加哥生活的人，他对房价的感知可能约等于一个长沙的一个市民对长沙房价的感知有一定的压力，但这个压力可能就差不多是7、8年以内的这个收入能够解决的就对于工作还不错的人来说所以大概有这样的一个判断。然后最后我想说一下就是关于学习、工作、阶层，还有未来的预期就你可以看得出这个女孩其实还是走过一些世界的看过一些地方，但总体来说我觉得还是太嫩了，对吧？就你走过世界，还分不同的层级，有些人就是出去玩旅游听那些课有些人呢，他是在世界建立自己的一个社交网络甚至是商业网络，对吧？我有一些朋友，他们在，比如说迪拜工作，在迪拜有自己的公司，但是他可能一开始是在别人公司里面打工，但是学习技能很重要，在过程中，搭建以迪拜为基础的，比如说在迪拜有自己的团队，在北京有自己的团队，在非洲有自己的团队，对吧？这是另外一个层级。那么再进一个层级，我觉得就是你能够纵向去整合自己的资源，对吧？你不光是有一个工作团队，你纵向上能够整合，对吧？你有投资人，你有帮你工作的人，然后你能够去对接很多一些新的投资机会和项目，能够参与这样的一些国际的会议这样有一个社交的平台，对吧？然后你也有自己的一个媒体渠道，很多人他有很多很多资源，但是他没有媒体渠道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欠缺在自媒体时代，为什么很多？不管是音乐人还是很多商界的一些人甚至有些是科学家他们都要有自己的自媒体，对吧？其实自媒体就是一个言论的放大器，对吧？它是一个有它的社交属性甚至它也能够给这个人提供某种程度的 credibility 因为他有什么想说的东西通过社交媒体的一个放大他就能够传播出去，对吧？所以说，我觉得对于很多小镇做题家来说前期的努力很重要你达到了一个位置，但是你不能够把自己就是形成一种所谓的认知错配就一方面你确实很努力，对吧？但是你这个努力只能把你放到那个地方很多东西是不光是靠努力获得的你可能努力到一定的程度，跟其他某些人来说，他们没有努力就已经到达那个程度了，那他再努力，他就会往另外一个层级去发展，对吧？所以说，我觉得如果说要消除一些特别愚蠢的盲点就你连历史的这个周期都没搞清楚的话我觉得可以推荐一些书吧，我觉得这也是最切实的如果你想对这个，比如说信贷的扩张和收缩，想有一个历史性或者是比较系统的一个了解比如说以美国作为一个参考系的话那个 Jonathan Levy 的那本书叫《Capitalism in America》大家可以去读一下。我估计应该过一段时间会有中文版吧。之前我还专门讲过那本书，它整本书的一个逻辑就是讲美国从
建国到2008年的金融危机，它历史上的这个信贷扩张和信贷收缩，跟美国的那些大历史、那些大的事件进行了关联，对吧？我觉得这本书你能够读下来的话，你就能够形成一个比历史垃圾时间这样一个简单粗暴的概念更加细致入微的、更加嵌入历史的一种理解。然后大历史可以多读一些《枪炮、病菌、钢铁》，我觉得就是一个很好的能够戳破所谓的"你靠努力就能够成功"这样的一种谎言这样的一种迷思。因为整本书就讲了所谓的禀赋优势，对吧？为什么在欧亚大陆能够形成那么多的文明，但是在美洲这个南北轴向的这样的一个地理分布却没有直到西班牙殖民者灭了印加帝国灭了阿兹特克帝国，对吧？它其实就是一个很深刻的，去戳破这样的一种只要你努力，就能成功这样一种谎言这个禀赋优势甚至可以深入到地理的这个轴线，对吧？东西轴线、南北轴线以这样的一种很深刻的眼光、宏大的眼光大历史的眼光跨越万年的这个眼光去戳破，只要你努力就可以成功这样的一种迷思我觉得你的这个对历史的理解会非常深刻你不是通过那些网上的那些cliché 那些流言蜚语形成一种非常教条化的一个结论，而是通过这些实实在在的研究实实在在的案例去形成自己的历史观我觉得这本书很重要枪炮、病菌和钢铁在我的 Zero to Hero 书单里面有专门聊过，我在我的公众号上还有相关的一些文字总结。然后第三本书我推荐的是国家为什么会失败这个是从制度的角度，对吧？很多时候我们会，比如说在改革开放的过程中，其实也就是一个制度的一个突破，对吧？在制度上，就对中国改革开放最影响最大的几个经济学家我觉得像科斯这个交易成本这个概念很重要像张五常先生的这些书论著很多都是基于制度经济学的创始人科斯这样一个非常简单的经济学的一个黄金法则，对吧？但它是有条件的它要在交易成本为零的情况下，对吧？它的这个假设才成立就怎么降低交易成本那么新制度主义最重要的著作之一就是《国家为什么会失败》Osmoglu Robinson 写的一本书这本书我专门教过。他研究了大概20多个不同的历史时段的不同国家或者是政体从制度的角度论述两种不同的理想型，一个是榨取型的一个是包容型的，对吧？就比如说你从制度的角度，你可以得出很多结论，但制度不是唯一的决定因素文化也有决定的层面，对吧？地理也会有决定的层面某一些边缘性的革命也会产生一些历史效应那么就讲到第四本书这也是社会学里面的一本名著当然没有前面的几本书好读这个是Michael Mann 的这个关于社会权力的网络它有三大卷讲了四种不同的社会权力在历史发展过程中相互交织相互有的时候可能是相互耦合，有的时候会相互打架，对吧？经济、政治、军事以及意识形态他把意识形态就是囊括了宗教权力囊括了20世纪的一些比较极端的这些意识形态，包括共产主义还有这个法西斯极左极右都有，对吧？但自由主义也算是一种意识形态也是他这本书不光是描述也有批判的一个层面，对吧？对民主主义他有很深刻的洞见对民主他有他批判的一个角度，对吧？所以说学社会学有一个好处就是他给你特别特别多的视角给你很多很多批判性的结论就你对任何的概念宏大的东西你都会形成你的一个观测角度，然后在这个角度你会尽力的去批判去审视，然后得出一个结论，然后你又会换不同的角度批判，就所谓的这个质性这样的一种能力，它就是在这样的一个批判的过程中产生的。很多人比如说最近发了一些关于胡有平女士的东西在我的评论区里面，你可以看出我的评论区基本上就沦陷了但是沦陷是一方面但是呢，你把那个东西展示出来，可能过那么半个小时、两个小时这个微信公众号的 AI 审查又会把它给消灭掉，对吧？我估计现在都消灭了80%了那些评论，你可以看出很多人他的评论可以深刻的感受出他没有读过书他只读过教科书，他只接受过初等教育，他只接受过教育部指定的意识形态部门允许的那些东西，然后再加上自己最近几年看的一些短视频，
接受到的一些回音壁里面的一些消息，对吧？他没有真正的接触过实实在在的人，他可能连日本都没去过，对吧？然后下的结论斩钉截铁啊，比去过十多次日本的这些人，他都感觉自己什么都知道哈，这种感觉哈，就这种 tunnel vision 啊，这种隧道式的这种视野啊，我觉得就是你了解的越少，反而越有信心啊。就很多时候你过于相信，仅仅是你知道的太少啊。好，刚刚推荐了4本书啊，最后一本书是 Michael Mann 啊，这个就比较专业了啊，叫做 Sources of Social Power 啊，关于社会权力的起源啊。当然，如果大家还感兴趣的话，政治学感兴趣的话，推荐福山的《政治秩序的起源》啊，这也是我 Zero to Hero 书单里面的一本书啊，在中间的最后一个阶段啊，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啊。那本书我记得在新冠期间，当时有一个武汉的方舱小哥啊，在方舱里面就躺在床上啊读这本书，然后后来这张图就好像是澎湃新闻发的吧，啊，就大家觉得哎这个小哥啊感染了新冠啊，但是躺在方舱里面还读一本政治秩序的起源哈，这种画面特别的吸引人啊。后来我记得这个小哥还获得了这个福山的这个签名的这个版本啊，还专门寄给了他啊。福山在自己的推特里面还专门发了一篇啊，所以这本书我也推荐啊，因为它也是大历史，它也是长线啊，把3个重要的制度啊在历史的不同时段展现出来啊，国家民主负责制以及法治，对吧？研究了中华帝国，对吧？还从中国的帝国时期开始讲起，讲了英帝国，对吧？讲了印度。讲了这个哈布斯堡讲了，这本书好像没有讲太多的德国的历史啊，但它下面一本书叫《政治制度与政治衰败》啊，讲了很多德国的历史。就这本书是回应60年代他的老师塞缪·亨廷顿的一本书，叫做《变化社会中的政治秩序》这本书啊。这本书应该是我们社会学非常推崇的一本书啊，因为现在的政治学普遍的一个走向就过于计量化啊。那么这本书它是一个政治学家写的，但是它特别像现在的社会学，对吧？就社会学家读这本书读得非常的起劲啊，就这本书也激发了整个关于政治制度，或者政治秩序，以及政治衰败啊这样的命题的一个传统啊。然后福山想接这一棒，对吧？然后写了《政治秩序的起源》。我记得我是在好几年前哈，在美国政治学协会的一个活动上见到福山啊，当时我还跟他握了一个手哈，觉得他的手还挺有力气的哈啊，因为他以前是在这个芝大校园长大的，他的父亲是芝大的一个历史学的教授啊，他从小是在海德公园长大的啊，所以说他当时那篇著名的作品哈，叫做《历史的终结》。其实它《历史的终结》，但很多人批评这个著作哈，特别是没有读过这本书的人会批评我们也批评对吧？但它首先是以讲座的形式啊，是以一篇这个杂志文章的形式发表的这个《历史的终结》啊。那么他发表的第一篇关于他这本著作的演讲，就是在芝大社会科学大楼啊，叫做Social Science Research Building 啊，一楼的那个大厅里面做的这个演讲啊，那个大厅我还上过很多课啊，所以福山的这个著作啊，我觉得更成熟啊，比他之前的一些著作，包括这个历史的终结啊，他的政治秩序的起源这本书，可以说在某些方面啊，回应了历史的终结，也修改了他此前的一些结论啊。就这本书它是有历史感的哈，历史的终结它更多的是哲学感啊，更多的是一种预言式的哲学感啊，黑格尔式的啊，这种理性达到了一种攀爬的，就是一种线性史观嘛，你可以这样说哈。但它的历史的这个政治剧的起源，它不是这样的一个线性历史观啊，它是一个更加复杂的一个历史的就相当于修改了此前的辉格史观吧，大家可以这样去理解啊。这本书也很推荐啊，第5本书《政治秩序的起源》啊。OK，好，我刚刚给大家推荐了5本书，然后结合中金这个女员工的这个经历啊，然后讲了历史的垃圾时间和历史上信贷的扩张和收缩啊，也讲了这个国内的这个房价多么的离谱，对吧？即便是上海也很离谱。你想看上海人，一般的上海人，他一个月有多少工资啊，对吧？1万都算不错了。我看很多上海生活的人，他能挣1万都算是工作不错的了，对吧？能挣2万，那至少是个类似于程序员啊，但是初级版的程序员这样的一个工作，对吧？你去中金一个月挣个7、8万你要是买房，那你一下子就变成乞丐了，对吧？对吧？就乞丐感十足，对吧？所以说很多时候还是要有一个基本的概念多去世界各地走走了解一下世界各地的房价，对吧？不要拿上海作为对标上海这个房价是非常离谱的，对吧？你来芝加哥看看，对吧？芝加哥房价挺低的大家如果能来芝加哥买房强烈推荐，对吧？好，就这样了。